Hello，小红书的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陆柯然。今天呢，我来给大家介绍我的帽子。大家都知道我的帽子有很多，我这个人呢，夏天出门就容易偷懒。今天给大家介绍四款，我觉得出门比较百搭，戴起来也比较好看的四顶帽子。平时穿的比较运动的时候呢，我会选择戴这样子的一个平檐帽，就是要把刘海搂上去，然后可能还会卡个小眼镜儿，这样就会很好的修饰了自己的脸型，觉得这样出门也比较方便。特别是不洗头的朋友们，你们可以这样出门，就是不戴眼镜去跳舞的话，其实也不挡视线。就是这样子的话，就是感觉你的世界是光明的，没有刘海遮挡你的眼睛，特别的舒服。这是第一款帽子，然后就是这个贝雷帽，其实跟平檐帽差不多，都是要把你的刘海搂上去。平时也会这样戴个眼镜出门，主要是我的头发比较长，这样的话我会比较舒服一点。戴上这样子的一个贝雷帽，其实你穿一个 T 恤啊，一个衬衫，其实是都很百搭的。然后我们就来介绍这个渔夫帽。渔夫帽我觉得是这样子的，任何衣服你都可以戴这样子的黑色渔夫帽。就相比于之前这两款帽子，它的遮阳效果会比较好一点。戴上渔夫帽，我就不会戴眼镜，我就会这样出门，太阳就照不到我的脸。遮阳效果会比较好，而且穿什么衣服都可以。最后一个就是我们的无顶棒球帽，这也是我最近新 get 的一个帽子。我觉得这个帽子的好处就是说，你洗头的时候你也可以戴，做了发型也可以戴。比如说你夹了一个发型，然后你戴这样子的帽子，又很运动，然后也能看见你今天做的发型，又能遮阳，觉得非常不错。最近很喜欢这个帽子，就又像发带又像帽子。我的夏天四款帽子，今天就介绍给你们了。或许你们有什么更好看的帽子，介绍给我吗？